尽管萧卓信不择手段地索取钱财，但是仍然满足不了情人的欲望。萧卓信公职的医院已经在最大限度地使用那种注射液，但毕竟用量有限，离夏小丹的要求还有很大的距离。这时夏小丹给萧卓信指出了一条出路，萧卓信和浙江很多大医院的血液和脑血管方面的专家都是朋友，让他利用这种关系在浙江的医院推销使用那种注射液，这样萧卓信就能很快地完成任务了。的确，萧卓信在业界大名鼎鼎，和浙江一些大医院的专家都是朋友，其中浙江大学医学院附属第一医院急诊科主任博士生导师黄卫东就是萧卓信多年来的好友。黄卫东还是浙江省中毒急救中心副主任、中华危重症医学杂志常务副主编。黄卫东非常欣赏萧卓信的学识，两人经常一起探讨专业知识。为了完成夏小丹交代的任务，萧卓信决定请黄卫东帮忙。让萧卓信没有想到的是，黄卫东非常义气，听说萧卓信遇到困难后当即表示帮忙，而且他还告诉萧卓信他的妻子在医院负责老干部病房，这种药很好推销出去。萧卓信当即表示他不要任何回扣，将他该得的那部分给黄卫东，并引荐夏小丹和黄卫东相识，开始制定在黄卫东公职的医院大量使用指定的注射液的计划。见萧卓信手中有着如此之多能攻城略地的专家资源，夏小丹乐不可支，他再次怂恿萧卓信利用好这些资源。为了早日完成任务，萧卓信将下一个目标瞄准了杭州师范大学附属医院院长吴正虎。和萧卓信、黄卫东一样，吴正虎也是一个在业内享有盛誉的博导，他还是全国耳鼻咽喉学科享受国务院特殊津贴的专家，全国五一劳动奖章获得者。虽然吴正虎和萧卓信不在同一个学科领域，但因为都是业界的专家，经常出席一些医学大会，也渐渐地成了好朋友。此时的吴正虎其实早就堕落了，当上院长后，他多次在工程项目和招投标、医疗设备、人事招录等事项上为他人谋取利益，因此当萧卓信向吴正虎提出要他在医院大量使用指定注射液时，吴正虎也很爽快地就答应了。有了萧卓信、黄卫东、吴正虎这些专家的帮助，夏小丹的业绩陡升，很快成了公司的红人，大把大把的提成丰厚了夏小丹的腰包。以后他也开始策划自己今后的生活了。夏小丹不想一辈子被包养，由于萧卓信大部分时间都不在杭州，这就给了夏小丹大量的自由空间。他决定瞒着萧卓信开始自己的新生活。就在这时，他的前男友张楚豪找到他，希望恢复关系。你和萧卓信是不会有结果的，而我能给你婚姻和真爱。当初夏小丹离开男友本来就只是权宜之计，两人很快旧情复燃，并在杭州用买药赚取的回扣买了一套房子同居了。远在北京的萧卓信很快就知道了夏小丹的出轨，原来为了防止夏小丹红杏出墙，萧卓信一直在雇人监视夏小丹。当他得知夏小丹不仅瞒着他偷情，而且还拿着他帮忙捞取的回扣购置了爱巢后，不禁咬牙切齿。然而萧卓信却又无可奈何，他被夏小丹抓住了把柄，已经成了夏小丹任意摆弄的一枚棋子，树欲静而风不止。虽然张楚豪和夏小丹旧情复燃生活在一起，但他总觉得自己吃亏了。萧卓信霸占了他的女友，耿耿于怀的他发誓要让萧卓信付出惨重的代价。他翻箱倒柜找到夏小丹和萧卓信翻云覆雨的光碟后，更是气急败坏，他将夏小丹痛打了一顿，还逼迫他交代还和哪些人有染。夏小丹向张楚豪发誓只和萧卓信有不轨行为，但这一切
都是为了钱，为了求得男友的谅解，交代巨额回扣的来源。夏小丹向张楚豪透露了萧卓宪勾结黄卫东、吴正虎这些杭州名医推销注射液捞取回扣的内幕。张楚豪将怨气撒在了萧卓宪等人身上，并以曝光拿回扣隐私为要挟。张楚豪分别给萧卓宪、黄卫东、吴正虎打去电话，并去信威胁，试图敲诈他们一笔巨款。萧卓宪自然不肯就范，而此时吴正虎已经调任杭州市政协副主席，更是不怕有人威胁他。他们开始商量如何对付张楚豪的敲诈，然而还没等他们想出办法来，黄卫东那边却出了问题。2011年3月11号中午，在浙江大学医学院附属第一医院家属楼楼顶，有晾衣服的居民发现了上吊自尽的黄卫东，惊吓的同时赶快报警。很快警察赶到现场，此后警察在黄卫东的家中找到了一封遗书。在遗书里，黄卫东透露在自杀前他接受过警方调查，他生前不仅涉嫌收取了医药公司提供的学术经费，还直接向一些医药代表索贿几百万。警方推断黄卫东是因为收受巨额贿赂，被警方调查后无颜面对未来而畏罪自杀。通过黄卫东遗书里透露出来的信息，杭州警方开始调查发生在黄卫东身上的腐败问题。夏小丹和萧卓宪被警方逮捕后，他们很快就交代了自己的问题，杭州市政协副主席吴正虎的系列问题也因此浮出了水面。很快萧卓宪、吴正虎被批准逮捕，黄卫东自杀的案情也被公布。三个博导名医收受回扣案曝光后，在全国引起一片哗然，人们实在想不通，如此声名显赫、位高权重的名医们为什么为了钱财铤而走险，竟然被一个医药代表拉下了水。2011年8月6号，萧卓宪因为受贿150余万元被判处有期徒刑18年。2011年9月6号，杭州市政协原副主席、杭州市第二人民医院原院长、博士生导师吴正虎因利用职务便利，在药品采购、医疗设备等事项上受贿1619万元被判处死缓。一代名医因为一时贪念而步步走错，实在是可叹可惜。朋友们，今天的故事到这儿就画上了句号，欢迎您在明天的同一时间继续关注